中俄联合军事演习已于近日结束。对于中俄两国此次演习的情况，世界各国都高度重视。毕竟中俄两国是世界上军事实力仅次于美国的两个军事大国，军事实力不容小觑。联合作战的实力究竟会有多强，大家都想知道。据环球时报报道称，13号上午，也就是中俄两国此次西部联合2021军事演习的最后阶段，中俄双方共出动了100多架飞机以及200多辆装甲装备，合计1万多官兵进行了大规模的联合军事行动。据悉，此次演习一开始，我军4架歼20就率先亮相，带领2架歼轰7对敌方实施空中打击。随后，中俄地面部队开始对敌方进行精准打击，陆航部队也加入其中，超低空作战进行突击。由歼11、歼16以及苏30 CM 组成的中俄混编空军联队，同时对对方展开波浪式打击。在45分钟时间里，中俄两国联合部队共投射弹药265吨，展现了中俄两国联合行动的强大作战能力。与此同时，外媒也密切关注着本次中俄联合军事演习。德国焦点周刊发表文章称，中国和俄罗斯在军事上的进一步合作，给美国带来了新的威胁方程式，并且此次中方还将自己火炮和装甲车等先进的武器装备毫不保留地提供给俄方使用。并且去年9月的中俄联合军演中，俄罗斯也曾让中方使用了俄制装甲装备，这表明了中俄双方相互高度信任，军事关系非常密切，这些必将提高中俄两国联合部队的作战能力。而俄罗斯媒体独立报则表示，中俄联合军事演习实质上是在向潜在的对手美国发出信号，不排除中俄间缔结共同防御条约的可能性。美国战略司令部司令理查德上将更是对此表示担忧，美国最大的噩梦不是中国日益强大的核武器，而是中俄两国间日益紧密的联系，这是美国历史上第一次面对2个和美国同样强大的对手。中俄两国联合起来实力到底有多强，恐怕美国一清二楚，不然美国上将也不会说出这样一番话来。正是因为害怕中俄联手，所以美国才会拉拢很多盟友，在欧洲和亚洲分别围堵和遏制中俄，并想尽一切办法离间中俄间的关系。可惜没想到在美国离间和围堵之下，中俄间的关系反而越走越近，甚至相互使用对方的武器装备，这跟盟友似乎没有多大区别。美国在霸凌其他国家的时候，就应该知道会有这么一天，被欺压的国家不会束手就擒，一定会站出来反抗的。现在中俄两国站出来做了表率，对于美国而言，可能中俄联合的这个噩梦才刚刚开始呢。解放军刚刚结束了和俄罗斯在我国举行的西部联合2021军事演习，接着又要马不停蹄地赶往俄罗斯参加国际军事比赛。解放军空军参赛的飞机日前已经抵达俄罗斯，为接下来的比赛做准备。此次国际军事比赛2021是由中俄等12国联合举办。据央视军事频道报道，我军参加航空飞镖项目的战机已于13日抵达俄罗斯梁赞州。据悉，解放军空军此次派遣了歼10B、歼16、轰 6K、运20以及运9 5种机型，共计11架飞机参与此次比赛。其中歼10B、歼16和运20更是首次在国际赛场中亮相。在外界看来，此次多国军事比赛，伊朗和白俄罗斯等参与国的目的是重在参与，主要进行友好对抗的还是中俄两国。毕竟其他国同中俄之间的军事差距过大，无法对两国进行挑战。而此次比赛中两国战机大比拼，更是吸引了各方的眼球。单中国这边就派出了大量的精锐战机，歼10B 和歼16都是目前世界一流战机，特别是歼16，在目前4代半战机当中，绝对是排名前列的一款优秀战机。而俄罗斯这边很可能会派出大名鼎鼎的苏30 SM 前来参赛。苏30 MS 是俄罗斯空军最新的苏30系列战机。该战机大量列装了俄罗斯空军和海军航空兵，也是一款经典的4代半战机。此次苏30 SM 和歼16很可能一争高下，相信中俄双方都不会放弃这个能和世界一流战机角逐的好机会。至于苏30 SM 和歼16到底谁更厉害，外界看法不一。有人认为，在俄罗斯强大的航空工业基础上研发的苏30 SM， 强大的机动性是毋庸置疑的，歼16和它相比要稍显逊色。也有人认为，歼16虽然在机动性上稍显不足，但是歼16在航电系统上完全碾压对手。歼16采用的可是和歼20相同的国产最新有源相控阵雷达，相较于苏30 SM 使用的无源相控阵雷达，具有很大的优势，并且歼16的武器系统也要优于苏30 SM。所以苏30 SM 并不是我国歼16的对手。不过这些都是外界的猜测，笔者认为战机的性能固然重要，但是对战的结果还是要看双方的飞行员。最强的战机只有在最强的飞行员手上才能展现最大的价值。所以苏30 SM 和歼16固然各有优缺点，最终谁更强还是要取决于双方的飞行员。不过这次军事比赛确实是个好机会，希望我们的空军飞行员能够把握好这次和国外先进战机对抗学习的好机会，为未来可能存在的空战积累宝贵的经验。
最后，预祝解放军在这次军事比赛中大展英姿，取得好成绩。英国军舰硬闯黑海，俄罗斯对其进行轰炸，英军舰仓皇逃离，黑海局势迅速升温。6月底发生的事件被很多媒体炒作，普京甚至在电视台进行澄清，此事不会引起世界大战。最近，俄罗斯国防部透露，在黑海拦截英国驱逐舰细节，英军舰艇还在中国周边，中国是否值得借鉴？据越南媒体报道，俄罗斯国防部副部长安德烈·卡尔塔波洛夫称，黑海舰队边防巡逻艇2次鸣枪示警后，黑海舰队的苏 -24M 轰炸机沿着驱逐舰的航线进行了警告轰炸。俄罗斯苏 -24M 在距离英国驱逐舰卫士号不到1公里的地方进行了轰炸，总共投下了4枚 OFAB-250 炸弹。几分钟后，英国卫士号离开了该区域。据悉，事情发生在6月23日上午11时52分，英国皇家海军军舰驱逐舰卫士号在黑海西北部地区作业时，越界进入俄罗斯领海3公里范围内，俄罗斯出动了苏 -24M 轰炸机，在距离舰只不到1公里的地方，沿英驱逐舰的航线使用250公斤炸弹进行了防御性轰炸。普京表示，英国驱逐舰事件是一次复杂的挑衅，不仅是英国，还有美国。俄罗斯认为英国卫士号驱逐舰船员的行为严重违反了1982年联合国海洋法公约。随后，俄军机构代表呼吁英方对卫士号驱逐舰船员的行为进行彻底调查，以防止类似事件再次发生。上月，英国外交部长叫嚣要来中国南海航行自由。由于我国进行了有效防范，英国没能与发生类似俄英事件。目前还不能低估英国对待中国的挑衅的决心。英航母舰员感染疫情是压死骆驼最后的稻草。中国军力的增长粉碎了英国重拾日不落帝国旧梦的野心。美国遏制中国的狠心依然没有消失，不断的拉拢中国周边国家进行骚扰，企图破坏亚太地区的和平稳定，是一个彻头彻尾的麻烦制造者。中国有信心有能力粉碎美军的这次阴谋。英国在美国的蛊惑下逐渐清醒，但不排除英国再次犯浑。俄罗斯的做法值得我们借鉴，但是并不是我们对待英美的唯一选择。中国对待美国的反制手段很多，美国对中国还是有所忌惮的。美国清楚中国的实力，面对美军频繁的挑衅，中国有耐心陪美国练手，但不知道美国会被中国打成几比0。美国跌落神坛不是因为中国的崛起，而是由于美国高层的作践。美国应当尊重中国，中国也会同样尊重美国。但如果美国胆敢让中国难堪，美国受到英国式的羞辱，可不要觉得焦虑。中国炸弹落在挑衅者的舰艇距离，只可能比俄罗斯近，不可能远。请美英不要感到紧张。为了光辉战机，印度付出了大量的财力和物力，就是为了证明有能力生产先进战机。可惜虽然最后研制成功了，但是从印度空军使用的主力战机来看，印度空军对光辉战机并不看好。但是再怎么不看好，这也是印度自己能够研发的最先进战机，自己不用可以卖出去给需要的国家用啊，这总比荒废在那儿好。所以印度选择改良光辉战机用于出口。据欧亚时报15日报道，印度准备将光辉战机进行持续改进，新版本的光辉 MK1A 预计在明年3月进行首飞，而其需要的 F404发动机的采购协议也正在进行中，预计不久之后就会公布。印度这么重视光辉战机的改良计划，是因为目前在国际市场上，印度的战机目前根本没有市场，所以印度急需用光辉战机来打响印度武器的名气。巧合的是，光辉战机在国际市场上面临的第一个对手将是中巴联合研制的枭龙战机。虽然印度对光辉战机进行了改良，但专家却指出了一大堆缺点。他们认为光辉在武器整合、系统可靠性、实际操作经验以及工业能力上都不如枭龙，所以在轻型战机这一国际市场，光辉难敌枭龙。确实，印度光辉战机虽然号称印度自主研发，但是很多零部件都是从国外进口的，比如说其 F404发动机就是从美国进口的，还有雷达、航电等，印度都需要从西方进口。而反观枭龙，虽说是中巴联合研制，但是中国强大的工业能力是有目共睹的，飞机的任何零件中国都能提供，所以使用枭龙没有被西方国家在关键时刻卡脖子的风险。还有一点，中国和印度的国际影响力不同，枭龙性价比极高，买了枭龙还能和中国搭上关系，这对一些小国来说何乐而不为呢？最重要的是，中国是联合国安理会5大常任理事国，拥有1票否决权，而印度呢，只是一个非常任理事国，所以同样价钱的武器，中国的性价比还比印度高，这换成任何一个人都会选择从中国这里买。这也是为什么美国、俄罗斯成为世界武器交易市场大热门的原因。毕竟除了武器质量和价格以外，卖家本身的实力也是一大考虑因素。
近几年来频频传出印度想要入常的消息，看来并不是空穴来风。不过印度入常这一愿望估计很难实现了。目前看来，光辉战机的未来依旧惨淡，想要在国际市场分一杯羹，先过骁龙这一关再说吧。